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新闻一开始，赶紧来关心咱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本土病例有到72921例，中重症有575例，死亡个案211例。这中重症加死亡人数搁再破新高咯。死亡个案内面呢有一个17岁查甫囡仔，伊发病了后2天就来过身。国内目前的确诊人数已经超过250万人啊。另外，这确诊了后出现病尾，上届接触起呢就是肋头毛胸坎痛，还有心肝头皮泡菜。那总有类似的情形，就要赶紧去互医生看。也因为目前已经有700多个人出现这款的情形，去找医生啊。新冠本土疫情，男性北降的趋势愈来愈明显。查到新增加72921例本土病例，有3县市病例数万外，其中高雄甲台中市新增加病例数超过新北市，排前2名；台南市对伫后壁排第4名。中重症新增加575例，死亡新增加211例，拢创下历史新高。211位当中有197位是有慢性病史，有137位没有打满3剂的疫苗，其中83人没有接种任何1剂的疫苗。互人感觉遗憾的是，死亡个案当中包括一个17岁青少年，个案本身有慢性神经性系统疾病，做过2剂疫苗。5月底因为家嫂谈济，互人送去急诊，经过采检阳性确诊，随插管使用呼吸器，不过因为引发败血性昏厥，2天后也是救无回来，是青少年确诊死亡第2例。还是不幸发生了这个败血性休克以及多重器官的损伤，所以不幸在6月1号就过世了。根据统计，这届疫情累计有2593000多人感染，不少治疗好的人出现一寡不爽快的症头，已经有787个人就医。疾卫中心公布感染了后，长新冠9大定快的症头，包括肋头毛、郁卒失眠。也是出现心肝会菜、胸坎痛、急性腰椎损伤、疲劳、肌肉关节痛痛、喘气困难、新产性糖尿病，也加会脱血筋这症头。总有41家医院有收案，现在收到787人。那里面以台北市最多420，新北201。那其他县市相对就比较少。另外，陈市长也公布上线6都确诊率，其中新北17.43%上悬，桃园14.96%第2。目前双北甲桃园拢已经降低，台中、台南甲高雄也搁伫高原期。但是美国莫德纳公司正前公布，已经研发2价次世代疫苗，会当同时预防感染新冠武汉株 Alpha 也加变种株 Omicron。预定6月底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会进行审查。疾卫中心表示，莫德纳合约也搁有1000多万剂疫苗还未交付。除了即卖疫苗，未来原来会当选择次世代疫苗。记者综合报道。确诊者死亡了后，目前是无要求讲24点钟内就要火化。不过防疫关系，确定是无都见到这确诊者、亡性者最后一面。卫福部处长许瑞元早起表示，目前正在研究讲，要用什么款的方式会当互家属见到过身的确诊者最后一面，而且佫要符合防疫标准。另外，台北市第2殡仪馆目前也正在研究讲，要设一个这确诊者亡性牌位的专区，互家属会当去遐祭拜。感染新冠病毒死亡的个案，今摆伫24点钟内火化，这个争议要烧未退。台北市议员透早去台北第2殡仪馆视察，建议殡仪馆应该要设置因为染疫过往临时徛定的所在，互家属会当去遐拜拜追思，嘛互往生者有尊严。我确诊，我痊愈了，看到死去的市民，心情很低落，希望他们的离去更有尊严。确诊遗体目前还是不能在馆内做寄存的动作，那这部分我们也还在跟上头研议。送火之后要再设牌位区，这个我们是没有禁止的。殡仪馆这边表示，因为法规规定新冠肺炎是第5类法定的传染病，所以遗体无法度冰。不过，也是拍拼伫咧许可的前提之下，改善往生者后事处理的流程，兼顾防疫甲往生者的尊严，嘛互家属追思。因若各国确诊死亡后事的指引，世界卫生组织表示，应该避免老草处理染疫死亡的往生者，爱尊重伊的宗教文化。另外，纽西兰、澳洲、新加坡、甲加拿大嘛无就要赶紧火化的规定，亲像新加坡有稳准酒令3天。嘛，拢有要求，伫咧遵守相关管控的停尸前提之下，互家属有机会甲伊的亲人相识、瞻仰遗容等等这一些的措施，这个是会牵涉到防疫。我们目前正在研议，
在哪一个面向上面是可以来安排，好，那这个让家属可以来瞻仰遗容，但是仍然符合防疫的要求。若确诊者的遗体无法度冰，也无法度伪装，因为替遗体伪装可能会提悬感染的风险。卫福部处长谢水元说明讲，因为Omicron病毒历史中重症的机会较小，才会开始有争取甲往生的亲人相似的诉求。目前有参考外国的做法，不过各国的方式无同款，目前还阁伫个研究当中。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市昨的本土病例是所有的县市内面上界悬的。台中市今仔日宣布，高中以下甲公立幼稚园拢先暂停去到学校，线顶上课延长到6月17。有家长听到这消息了后，随调起来。不过，也有医生认为讲，安尼对医疗量能有应变的时间，不过群体免疫的时间点也对咧拖长。中南部当地疫情的高峰，台中市初八本土确诊病例有11587例，是全国上济。台中市长罗秀燕甲家长团体会商了后，初九大成全国宣布高中以下学校甲公立幼稚园暂停实体课程，线顶到下课延长1礼拜。那也跟家长团体讨论以后呢，那我们决定下个礼拜再停学停课停课不停学1周从13号到17号。台中市府为5月23开始，都暂停实体课程，到达已经3礼拜啊。市府提出7岁至18岁确诊人数比例变化，为14.2%降到10.8%。因认为线顶上课会当降低囡仔去画着的风险，所以决定延长。闪开感染的高峰，不过有家长就批评讲，囡仔线顶上课就要满1个月啊，家长一直请假顾囡仔，对家庭的经济是有真大影响。对于这个双薪家庭的家长，其实真的是很困扰，而且我们也不可能一直向公司，就是爸爸妈妈两边一直互相请假，那这个生计真的就是一个问题。医界认为讲，学生线顶到下课延长，好处是疫情未加关到遐尔凶，整体医疗量能有反应的时间。不过缺点是达到群体免疫的时间点，嘛得咧扭长。可以让这一个那个冲撞的速度稍微减缓一点，但是相对的话，他如果要下来的话，也会拖长。毕竟没有得过的人，他就是还是有感染的机会。目前宣布高中以下学校为13恢复实体上课的县市，有新竹县市、云林、嘉义市、宜兰、台东、连江甲屏东。也若决定线顶上课为13个延长1礼拜的，有台中、南投、台南甲高雄。另外，新北、桃园、苗栗、彰化甲嘉义县，也有偏乌是还未决定。各县市上课的方式，个人有个人的考虑。疫情当地的管教、教育的决策，嘛，互外界是真关注。记者综合报道。日本、南韩拢开始大大放灵观光，咱台湾当时会当解除禁令的。交通部长王国材表示，这观光局已经准备这出入境旅客指引，最近会送到指挥中心讨论。另外，这机组人员入境了后，唔免隔离政策，指挥中心目前也嘛伫咧讨论。挂面罩、喙暗，甲防疫做好。机组员拖随身行李，准备上飞机服务。只是大家任务结束，返来台湾了后，检疫的规范包括3+4、5+5等。最近指挥中心持续放零防疫的限制，传出机组员防疫的新规定会调整为0+7。他们有专用的通道、专用的车辆，然后到旅馆就不能出来哈。所以我们是觉得在机组人是可以比现在3+4在松绑一点了。6月2号的时候，我们的专家会议有通过，那通过这样的就是民航局的一个提议啦。但是目前在这个部分，指挥中心还在整体评估它的实施跟日期。对，目前还没有定案咯，还在监测当中。虽然目前新冠疫情也搁伫传，不过各国陆续选择甲病毒共存，放零边境的防疫。亲像南韩初八也宣布，所有入境的人，就算无注疫苗，也唔免隔离。日本是开放旅行团，不过游客必须彻底做到挂喙暗、消毒，也甲买海外旅游险。若是台湾的国境什么时阵开放？对这代志，交通部长王国材表示，观光局已经准备好出入境的旅客指引。PCR 2天内就是要阴性，然后3剂哈，然后团进团出。那这个就是当然就是主要是希望边境的开放哈，不要让更多的类似 Omicron 的变种病毒再进来。
王国才表示，虽然目前国境也未开放，不过7月15进行上路，希望业者伫国内市场先练兵，一旦未来开放，就会当提供上介好的服务。目前旅客出入境相关指引已经完成，第期会送到指挥中心核定，不过也是先开放商务客，再来才观光客。记者综合报道。全观众朋友继续来追查恩恩死亡的原因。新北市议员参选人杜冠廷表示咧，新北市政府有人早就摕到完整的资料，说是拢无爱公开，这件代志也引起压力对象。侯友宜表示讲，若准有人故意抹黑，会用官司来处理。伫面册大文点出新北市查甫囡仔恩恩伫确诊了后死亡的相关争议，新北市议员参选人杜冠廷指出，有检举者投诉，明明有准备事件的完整记录，毋过无提供，这件事件佫引起热烈的争论。1922能提供的资料要补充就补充，新北市政府嘴巴讲得很漂亮，但是推拖拉延很大，不然新北市政府就把这一段消失的81分钟。再重现。第一通电话198分钟，第二通电话是168分钟。副院长还有网军侧翼全力打击新北市政府，执政党真的把防疫当选当代党。国民党团批评执政党把防疫当作选战，民进党团是认为新北市真咬眼，要求提供81分的通联现场。2岁的查甫囡仔恩恩病死，爸爸质疑新北市政府甲指挥中心流程有问题。行政发言人罗秉成是声明，1922负责接收甲传达资讯，当地检讨改进，也呼吁新北市为恩恩的爸爸加做一寡代志。因为它不是去转接转介的功能，它是已经。服务上建议，比如说后追后报的那个机制的时间是不是能够再更快一些？这个可以再精进检讨。1922能提供，那为什么119不能提供？这个都是可受公平事项。如果有恶意的重伤跟批评，我一定会支持我们的同仁，必要的时候采取相关的法律行动途径。做任何一个紧急的判断的过程当中，没有太多的疑虑，才能够。在第一个时间里面，能够挽救所有人的生命。新北市长侯友宜强调，若是有恶意批评，会用法律来处理。而且疫情还佫咧拖，这段时间爱全力防疫，这才是真本分。目前这个案的相关资料，新北市已经送交司法单位，会查清楚争议。记者综合报道。有台北市的议员今日也讲，台北市政府殡葬管理处秘书室的秘书邱金莹常常请假去拍麻将，而且伊拍麻将的对象拢是一寡厂商，而且佫有受人诬陷。邱金莹回应讲，拍麻将是个人行为，无影响到公务，也强调所有的指控拢是抹黑的。市长郭文哲表示，爱安怎查就去查。我总算看到网军的真面目，原来就是你这个样子。台北市议员王世坚上台之前，甲台北市交通局科长林玉生叫起来碰。台北市府网军的风波也未停歇，议员李庆元阁也出来讲，台北市府殡葬管理处秘书室的秘书邱金莹，惯势伫拜一下晡请假去人兜拍麻将，2年以来已经请假73届啊。邱秘书，您都到哪里去了？有时候我是跟朋友在一起，有时候是直接回家睡觉。跟朋友在一起做什么？这就跟一做的新闻稿一样，我有时候是偶尔在打麻将。李庆元进一步提出变做过声音的录音档，指控甲邱金莹拍麻将的人，包括殡葬业者，而且还佫涉及收乌西钱互人职务。市长郭文哲嘛需要纠正风处都来调查。镇弄处你们最好把你们殡葬处的镇弄室人员全部一起处理，不然你会很麻烦。我跟你讲。政风的好坏其实不能完全靠政风单独的去管。我的政风是撤掉算了。我觉得市长这样的做法可能也不是很跟实际的状况。我没有叫你讲话。邱金莹虽然承认讲伊有去拍麻将，不过被询了后受访煞伫法院网，背回讲一切指控拢是有空无损的，嘛强调讲伊个人的兴趣袂影响公务的进行。既然大家都知道说我去打麻将，代表说我很坦荡，我很坦白。议员所有的指控部分都是虚伪造假啊，这个部分的话，一些不尽名的一个检举部分的话，很不负责任。那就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啊，不需要未审先判，也不要不审就先说就先判没有。
台北市民政局嘛发稿回应讲，针对殡葬处的人员去无徛名的人检举，讲有收乌西钱的代志，殡葬处会全力配合政风处的调查来理清事实。记者综合报道。已经退休的超级马拉松选手林奇杰去向指控讲，用有争议的手段来告民众侵犯智慧财产权，利用这款的方式伫咧赚讨价金。地检署一年就处理上千件案件，检警昨开始约谈林奇杰，落尾是以20万块交保。不过林奇杰伊是强调讲，家己是清白的。超马选手林奇杰。这摆毋是伫运动比赛出现，因为涉犯律师法定罪，向移送地检署复讯，检方讯后裁定20万交保。做正义的事情，然后被列为这是嫌疑犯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糟糕的事情，因为我又不是吸毒犯，还是杀人放火，对，然后要被用这种方式来对待。虽然伊认为家己清白，但过即摆向约谈是因为检警发现林奇杰成立的顾问公司向几啊间影视业者处理电影授权，也涉嫌无咱诉讼承担处理盗版影音业务，照着对侵权方提告处理和解金盈利短1年，抓到挖千件，只是伊甲旗下员工无人有律师资格。从这个案子里面，我们更可以提醒我们一般的民众，你在今天的网络的这样的一个时代当中，那哪一些资讯是可以这个运用的，哪一些是不可以运用，慢慢的著作权的意识是必须要去提高。这类模式犯罪以早也有案例，可能会调工上传政治片段。以钓鱼的手法诱使民众下载。律师表示，会透过告诉达成和解目的，已经达到道德安全。随着网络日渐普及的同时，民众著作权观念也会得以提升，才袂无势力去违法啦。记者综合报道。几名合作自虐性的网络名人小玉，涉嫌利用科技，把这色情影片把片仔内面的人改头换面，换做一个立委或者是名星的面，摕这影片伫咧网络顶头卖钱，赚的乌心钱有上千万。今仔日法院开庭审理，虽然小玉有公开回实的，不过受害者是无多接受，甚至这被害者呢是要求法院就要判重刑，也要讨金钱赔偿。网络名人小玉自由行因为知法的换面案，初九伫法院开庭。面对媒体的问题，除了感谢各界关心，其他的问题拢无回答。律师陪伊大步行入法院。跟被害人道歉，我们讲一下好不好？你要跟被害人道歉吗？这届法院也头一届团真侪告诉人校定说明，已经坦白承认犯案的小玉，伫法庭再一次甲被害人回实的，讲已经真侪届反省，无伫荧光幕前出现。伊的律师辩护，软体毋是小玉引发，案发了后无被分，而且影片嘛无继续伫流传，请求判较轻的。不过告诉人是讲，小玉操打女性尊严，造成身心伤害，而且影片已经伫网络传啦。其中有一个代表16个被害者的律师，建请法院会当判重刑，一罪一罚，判处小玉12年有期徒刑。部分告诉人也提起附带民事诉讼，分别求偿10万至120万。我绝对不会进行和解。那我希望这个案子一定要让小玉这个加害人要获得应有的惩处。那也希望司法可以还给我们受害人一个公道。小玉靠辩明技术，互上百民意代表名人面，互人提起做不实的影片，伫网络顶卖，赚上千万。规个案件也引起所谓性别暴力的讨论。各机关也要开始修法，目前相关草案也搁伫立法院审议。外界拢伫看这件案件，会伫7月2日宣判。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一件发生伫咧2020年11月的案件，是一个台湾查某学生詹依林，伊伫咧南韩小县街头，互一个食酒赛车的查甫人弄死。南韩最高法院初九对这个案件开庭，落尾依次2审判决，判这个食酒赛车的查甫人就要关8年。死者的老爸透过声明表示，关8年也是剥夺刑伊一个查某囝，伊也希望韩国政府会当修法加重罪行。2020年11月份，伫南韩读博士的台湾查某学生詹依林，捡一个姓金的查甫人食酒赛车弄死。今年3月底，南韩首尔中央地方法院2审宣判，
这个姓金的查甫人被判8年有期徒刑，这嘛是谈含啉酒赛车致使别人死亡，到目前为止判上重的。因若死者因爸母是真恶接受，嘛捌公开呼吁，希望南韩政府会当针对食酒赛车的问题来修法。我们希望以林的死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免于这种家庭破碎的痛苦。我希望韩国政府能够以这个来修法出更严厉的惩罚给酒驾的人。詹依林因爸母发起联署，向韩国青瓦台甲法院申请，呼吁修法提悬罚则，得到超过20万人的联署。这个案件伫咧1审，南韩首尔中央地方法院判这个起诉的人8年刑期。不过最高法院认为讲，累犯加重刑期判决违宪。2021年12月份发回终审，今年3月2审依次原本的判决。不过这个姓金的查甫人也是上诉，所以专案交予南韩最高法院来审理。查到佫一届开庭，判这个姓金的男性8年有期徒刑定刑。听到这个消息，王姓者因老爸詹庆辉透过声明讲，伊已经感觉真忝退啊，而且就算判8年，嘛是无法度来弥补因查某囝一生。也让这个姓金的查甫人也有2届食酒赛车互罚款的记录，希望南韩政府会当要以啉酒赛车的问题，修法提悬罚则，莫互因查某囝枉去来牺牲。记者综合报道。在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全世界拢有一个现象，就是物件无起价。不过这内面的物件煞求水啊，亲像一包饼，本底内面有10块，甲这包装拍开，煞发现讲只剩8块尔。就专家讲，这叫做求水式的通货膨胀，也讲这经济若准日后稳定，恐惊甲你念起物件，日后也无佫甲伊加转去啊。The old one had 425 sheets on a roll. And you may still find this in some stores. The new one, 320. You lost over 100 sheets on every roll. 任何物件拢起的年代，用原价消费着商品先卖欢喜，因为内容物可能变少啊。美国市场铁腿仔牌清洁剂为2.2公升减少为1.99公升，这65张的塑胶面纸，即马变成60张。凯特利运动饮料管下变散，用为900cc 变做795cc， 英国的雀巢即向加比为100克变成90克。经济学家用这款的现象叫做救水式通膨，即马是全球制造商面对原料物料、运费、包装费起悬的变通之道。That's kind of a sneaky way of passing on a price increase because they hope most consumers are not going to catch it. But it's not just limited to supermarket products. There may be household products, and even restaurants seem to be changing their portion sizes. 根据标准普尔数据，5月份全球消费者物价有计将会起7%。这种通膨海中也看袂到进步，也毋过有一寡制造商却因为产品救水计销无变造成的假象，效率颠倒增加，而且当算未来物价回稳，救水过的产品也真歹恢复原本的用量。专家表示，消费者买物件时阵爱注意这类陷阱。If you find your product has downsized, see if a competitor maybe hasn't changed yet. Try a store brand. Store brands usually are the last ones to downsize. Use unit pricing. That's the price on the shelf that tells you the price per ounce of a product. That way you can easily compare one brand to another, one size to another. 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有一个对加州来的查甫人，伊半暝早就穿甲刀仔来到保守派大法官卡瓦诺的徛街附近，打算讲要甲这大法官抬死了后来自杀。这个查甫人就被去封抓起来。伊犯案的动机是对不满最高法院可能甲保障拍贷款的法案废除，而且也对这德州小学枪杀案感觉愤怒，伊才会想讲要来犯案。向天马红暗杀的大法官卡瓦诺是2018年美国前总统川普所任命的保守派法官。自从顶个月初传出最高法院有可能推翻保障对贷款的罗素韦德案了后，最高法院外口就一直有支持对贷款的民众示威，甚至有人前往卡瓦诺甲其他2位保守派大法官的徛街门口抗议。车被透早1点左右，来自加州的26岁男子罗斯克，早都穿枪子缩大甲号召喷雾，坐警车来到卡瓦诺维利花府附近的徛街外口。迄当时2位安全人员捌看到伊落车，毋过伊袂到嫌犯卡电话予911，讲要自杀，佮杀害卡瓦诺，才伫50分钟了后就被警方逮捕。This kind of behavior is obviously behavior that we will not tolerate.
Threats of violence and actual violence against the justices, of course, strike at the heart of our democracy. 罗斯克讲，伊的行凶动机是因为不满罗斯韦德案可能予最高法院推翻，伊也对德州小学枪击案感觉气愤，认为卡瓦诺会投票放宽枪管法案。卡瓦诺2018年伫参议院的提名听证会，目就罗斯韦德案安尼表态。One of the important things to keep in mind about Roe v. Wade is that it has been reaffirmed many times over the past 45 years, as you know. 这件想要暗杀大法官的事件引起美国众大高度关切。共和党众议领袖麦卡锡就批评民主党人伫背后会放电火，才会造成大法官遭受生命威胁，要求众议赶紧通过保护大法官甲因家人的相关法案。另外，被控杀人未遂罪的罗斯克一旦定罪，相关可能面临20年的监禁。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由中国出钱协助柬埔寨海军基地改造工程，坐配开始动工。根据美国媒体报道，讲因官员认为这个海军基地是提供予中国海军使用的。不过，这款的讲法，柬埔寨官方称为这是无证据的指控，也批评美国烦恼家己地区的影响力会去互减少，才会无希望柬埔寨发展。伫柬埔寨军方迎接中，中国驻柬埔寨大使王文天一面听基地改造工程介绍，一面甲柬埔寨副总理兼国防部长值班作为参加动土仪式。柬埔寨军种海军基地的改造工程伫初八正式动工。对美国媒体《华盛顿邮报》捌伫初六引述官员谈话报道，认为中国伫柬埔寨秘密建设海军基地，为北京提供一个伫泰国湾有重要战略意义的军事据点的讲法。中国甲柬埔寨双方拢否认这种讲法。中国援助的云壤海军基地现代化升级改造项目，是中柬两国相互尊重、平等协商的结果，符合两国国内法、相关国际法和国际实践，不针对任何第三方。柬埔寨媒体报道，当局认为买回伤忝，开启邀请美国、澳洲等一寡国家大使甲军官作为来分享海军基地。柬埔寨国防部长值班要求外界莫用药的加质疑，停止无事实根据的指控。佮表示，这可能是最后一届开放外国大使甲军官访问分享海军基地。值班各地参访的过程，通知各国大使甲军官，海军基地改建了后，会当停排水量5000吨的船，比目前敢来当停1000吨的船有较进步。不过，这个容纳量上济是敢停上细只的海军军舰，其他的海军军舰无法度进入。中国伫初八即天，伫官方媒体报道两国合作基地改造动工，由中国援助相关的资金。虽然值班讲柬埔寨宪法无允准外国伫境内建设军事基地，批评美国黑白放风声，是因为烦恼美国伫地区影响力去互人下减，所以无希望看到柬埔寨发展。不过，美国驻金边大使馆也是伫动工仪式了后，再一次声明，美国烦恼中国的帮助有可能威胁柬埔寨的自治，破坏地区安全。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译。澳门的绿色新政今麦有新的进展咯。澳门议会伫当地时间初八投票，支持澳门对2035年开始禁止卖这新的食汽油、食柴油的轿车法案，会互澳洲咧更较紧来转向电动车，对抗气候变迁。澳门绿色新政目标伫2030年以前，将碳排量为1990年的水准减少55%，搁进一步伫2050年实现气候中和。减碳的方式之一，包括2035年以前将新车的碳排放量减少100%，等于到时将禁卖所有汽柴油车，加速澳洲转向电动车。澳门一年以来审议这项法案，搁伫这几礼拜举行辩论，赞成反对两方各自表态。What we need to do is make this transition happen. The war has only accentuated the importance of making this transition happen as quickly as possible. Money spent on renewables in Europe is money that stays in Europe. Money spent on fossil fuel bought in Russia is money that disappears in Putin's pockets and is then used to wage a war against his peaceful neighbours. Now, the only thing that I would like to see more is to treat our industry as a partner, not as a criminal, which is poisoning our environment. Because let's be honest, the input for millions of European families are provided by European industry, not by European institutions.
当地时间初八，欧洲议会投票以339票赞成、249票反对、24票弃权的表决结果赞成法案。虽然也需要说服欧盟国会反国对提案的同意，欧洲议会环境委员会主席已经真欢喜，表示欧盟朝向碳中和更加挖进一步。公视新闻王安峰编译。美国宣布对台军售美金1.2亿的美军的这个海军舰艇零件甲相关技术支援，这也是美国总统拜登上任了后第4届宣布卖武器给台湾。国防部表示，美国卖予咱舰艇零件对海军舰艇的完整度是有帮助的。不过，也有专家认为讲，提升战力这个部分是真有限的。台海情势紧张，美国总统拜登上任了后，第4遍宣布总额1亿2000万美金的海军舰艇零附件加相关技术的支援。这是美国今年第3遍宣布对台军售，展现台美真好的友好关系。台湾即马伫维权扩张主义前线，会持续坚定展现自我防卫决心。这一次美方同意供售的舰艇零附件的品项，也有助于维持我海军舰艇装备的妥善跟消耗补充。满足战备任务的时需。中共飞机军舰一直伫台海活动，国防部表示，美国的舰艇零附件有助维持妥善率。专家分析，主要维持机动舰、派里级巡航舰的战力，不过对战力提升有限。尤其台湾军售卡关 M109A6 自走炮案法庭无偌久，这个军售案恐惊无法度减少对美国的无信任，除非美国答应包含智慧水雷。AGM 158飞弹等国军真级别需要的3项军售案。拜登政府任内虽然已经是4次的对台军售，但是其中有3次其实性质都差不多，都是既有装备的售后付费维修，射程超过370公里的 AGM-158，可以远距精准弹药，可以用来跨海攻击中国大陆重要目标的这个弹药，美方会不会出售？也是潜水舰国造团出涉嫌抄韩国上新型的潜水艇。韩国媒体报道，韩国 SI 公司把潜水舰设计技术甲文件泄露给台船，台船否认，表示两只潜水舰的设计完全无同。SI 公司将担任潜水舰国造建造技术，提供技术的咨询。外交部我们也呼吁国人不要相信有这个与事实不符的相关的报道。中国头一只霸动级无人军艇是目前上大只的，最近完成头一届海上自主航行，有高稳重、高态势监测特性，未来有可能向军事化的海舰沙群战术发展，国军爱提高警觉。记者综合报道。传出友谊的双手，欢迎全世界来到台湾交朋友。总统蔡英文在去接见到法国参议院访问团，颁发勋章，和这个法国的参议院外交界国防委员会副主席格里欧。格里欧强调，台湾就亲像伊第2个故乡同款，伊会继续帮助台湾对抗压迫者。另外，立法院举办台湾斯洛伐克国会年期大会的成立大会，不过这访问团的正副团长因为确诊啊，无法度来参加这个活动。总统蔡英文初到伫总统府接见法国参议院参访团，嘛亲身颁发大受庆勋勋章，和法国参议院外交国防委员会副主席格里欧，感谢伊对台湾法国交流的贡献。蔡总统伫致辞的时阵，感谢法国伫世界卫生大会甲台湾乌演通过友台法案。第2届拜访台湾的格里欧讲，台湾是伊第2个故乡，摕到勋章，予伊有责任去证明挺台湾的决心。期待加速推动台湾跟欧盟洽签双边投资协定，共同打造具有韧性的供应链体系。Aussi, Madame la Présidente, je vous fais le serment d'aider Taïwan contre ceux qui l'oppriment, de favoriser sa liberté contre ceux qui s'y opposent. 法国参访团下晡嘛拜会行政院长苏贞昌，不过苏贞昌进前才甲斯洛伐克参访团会面，团长也就是国会副议长劳伦契克，甲副团长欧舒斯基已经正式确诊。蔡总统甲苏贞昌顶一日嘛拢有甲因见面。总统府表示，甲因见面的时阵，因之间拢有设计帮，目前蔡总统健康状况是无问题。立法院早起举行台湾甲斯洛伐克国会联谊会成立大会，斯洛伐克国会议员列霍茨基指出，台湾甲斯洛伐克历史的过程是真相像，针对台湾受到共产强权的威胁，伊嘛感受会到。To, aby sa vybudovalo priateľstvo medzi dvoma krajinami, je dôležité, alebo je lepšie, aby tieto krajiny mali niečo spoločné. Ja si myslím, že Tajván a Slovensko majú veľa toho spoločného.
Tak ako Tajván, aj slovenská cesta k demokracii trvala dlhý čas a je potrebné neustále brániť pred hrozbami zvonku aj znútra。苏洛华侨参访团伫参观议场的时阵，有2个团员抑搁当场无记调野立委，伫议场要起卡动手，其他的成员抑搁惊要去甲扭开。立法院长游锡坤希望讲，全世界国会议员会当做伙对抗威权独裁体制，守护自由民主的价值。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带观众朋友来关心幼囡仔的权益。教育部初二预告要修改幼稚教育及照顾法施行细节，要让2岁囡仔会当甲3岁以上囡仔合作同一班，引起家长甲教育团体反对。教育部这个部分，恁就要想清楚。教育部初二伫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预告，要修改幼儿教育及照顾法施行细节，让2岁囡仔会使甲3岁以上无满4岁囡仔伫同一班。才公告1礼拜时间，网络就有万挂笔的讨论，反对立场是占大多数。初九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伫教育部头前召开记者会，表明反对的态度。因为2岁的孩子，他的一个生理，他需要更多的一个照顾。2岁到3岁，光差1岁。以孩子，不管是他的一个生理的一个训练，或者各方面的一个训练，都急需人力，急需人家去关照。2岁的中间的过程，如果没有成人辅导他，在这个如厕跟饮食生活照顾上，绝对会影响到他后来人格的发展。北大嘛有家长表示，烦恼大细汉囡仔同齐上课，较有可能发生危险。专讲从基例，2岁专班甲3岁以上幼稚园班级各款要求拢无同。亲像2岁专班要求便所爱设伫教室内底，3岁以上唔免。2岁专班一班上侪16个人，3岁以上会使到30个人。这个幼儿园内，他如果没有设置2岁专班，或者是2岁专班他已经额满。但是他的3岁专班还有余额，是必须幼儿他的生理年龄要满3岁的当月他才可以入班。教育部表示，是要满足一定的条件，才是这摆修法的适用对象。嘛强调，教育部会继续收集各界意见，进行修法的建议。记者顾本游水台北报道。伫咧家己布袋政治国小受到少子化甲一个人口外流影响，1991年就废校，规间校舍囥咧远。这社区感觉讲，这学校囥伫遮伫咧远真拍算。2010年开始任用维护这间学校，即马这学校的空间重新开放予社区再利用。去修等啦，古来处理修等啦。当朝护理人员带社区的食大做伙来运动，边仔的灶骹当咧煮食大的中昼顿，外口也有食大的菜园。社区阁征收3间教室，然后青农伫遮上课。未来阁要推广在地农产品。好在老人大家有当活动，啊，阁有当摘菜来到建立环境，哦，啊，阮做主工也欢喜，煮了真欢喜，互大家真欢喜。这间正义国小的建筑物已经有60多年，伫1991年废校了后，就一直爬远到今。社区配合水保局的农村再生计划，豆豆啊修整。虽然阁有一寡需要修理的所在，不过学校空间再利用，已经替社区的活化起头。水保局帮我们把它重整起来以后，加上我们这些又复校了，我们这些老人家帮忙我们复校了。你看，大家看到的呈现的是不一样的景色，不一样的环境。社区发展协会讲，因为社区有4个主楼，学校拄好伫中。下乡的空间活化，毋能解决进前活动中心无够快的问题。未来阁要规划实农教育、环境教育甲地方文化，希望让这个空间会当阁一摆成做社区的教育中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每一间厝拢有伊的故事。伫台北放家着一间万座小剧场，伊本底是日本时代糖厂，也是市定古迹。当地小剧场进驻修复了后，即马是一个表演场所，也是一间有故事的老厝。去年小剧场受到好评的舞台剧之间，伫万座小剧场开幕时特别演出。这栋建筑物北是台湾上北部的糖厂，经历文史工作者要求保留变市定古迹。到达透过台北市老厝文化运动，头一届有民间剧场甲官方合作，建造剧场空间。一个民间的剧团，其实它的资金可能就是一个问题。那它的创意再加上它怎么维护古迹。其实也对他们来讲是困难的。民众能够了解、多接近，这应该是台北市第一个利用古迹来做演出售票的剧场。
小局长表示，因第3档将进驻到达欠钱修复建筑，虽然拄到真侪困难，嘛受到疫情的干扰，不过也是坚持以剧团甲场馆共生的模式，加做城市新的票。你看台湾都是先有神才有庙，可是台湾的场馆状况就是只有庙没有神。我今天来这里的时候，我知道我会看到什么，我会得到什么。那或许这样子在培养所谓的艺文观众的比例上面是更好养成的。剧团表示，台湾的剧场空间真侪拢是公部门经营，若是对中倒一个团队就有公平性的问题。即马剧团家己来经营自有场馆，希望为台湾的表演艺术产业创造另外一种可能。记者陈文正派文台北采访报道。真侪选举宣传，唔若要比创意，也要比这讲物件文宣品发外摕出去。台中市的防疫关怀包，就这较真的民众指控讲，这关怀包内面呢，去互坑里长参选人的一个宣传品。这个参选人是出面来发冤枉，不过民政局认为讲，这款的行为安尼是无妥当的，要求伊要赶紧改善。台中市新冠肺炎确诊病例清悬，防疫关怀包由送到厝，也是李干事来配送，却出现延误的情形。6月开始，该由里长协助发送，不过大雅区有民众甲文雅社区发展协会投诉，关怀包组新闻外口副里长参选人竞选文宣的喙暗，协助防疫，搁伫做选举宣传。我觉得这一件事情非常的不可取了。你发放防疫包，你不应该夹杂任何关于政治或是关于竞选的文宣在里面。伫要卸任的文雅里长吴天发，也甲议定投入选举的林长朱中义拢出来发冤枉，讲疫情发生以来，毋若一改关喙暗互民众，放一张文宣都互人讲甲遐严重。防疫期间，口罩对每个人都很需要，所以就是送这样而已，也没有其他东西都没有，所以。为什么会变成这么大的事情啊？疫情的时间，咱原来是做个口罩，甲送这个，咱做行为，是很单纯，但是没想到讲，大家安尼甲小题大做啦。台中市民政局是讲，里长委托林长代送关怀包，基本上无啥物问题。不过林长附送竞选文宣都无妥当，已经阻止当事人。那这非常不妥。那因为这个在前天我们了解以后，就请区公所要求这个里办公室不可以这样，请他拿掉。那至于会不会开罚，当然我们会请区公所了解实际的情形。台中市的防疫关怀包近日该引起争论，初白果有确诊民众拍开发现附送咸面，伫那厅的时阵根本无法度食，伫网络顶也质疑市政府无体贴，也浪费预算。民政局紧急要求委托厂商爱改善，对确诊者嘛感觉真失礼。记者综合报道。雲林縣最近這稻仔甲番麥攏傳出災情，這番麥稻仔落大雨了後攏着病。縣政府甲農業單位去到現場了解災情，希望中政府會當甲番麥列作是天然災害現金救助範圍，減少農民的損失。5月落過大雨了後，雲林縣內10個鄉鎮的早冬稻仔出現災情。其中種稻仔3000公頃的水拿向上較嚴重。當地農民表示，雖然落雨了後有趕緊除藥啊防治，不過效果有限。即馬出現拍樹的情形，收成減真濟。當然天然災害，咱有救濟金，政府編啊濟，當然這是事實看起來，咱是看真正可憐啦。啊，你規矩別掛，這掛無10掛，這不夠成本啦。如果抽水，然後剛好遇到下雨，然後再你在噴藥防治以往的噴藥防治方法上，那個防治效果比較沒有像以往那麼明顯，所以導致說我們就感覺說它的水到了病的嚴重程度就會非常的高。農業署表示，縣府最近函文建請中央勘災，也是提報天然災害救助。對這件代志，農委會表示，今年開始實施稻仔的收入保險，取代英國天然災害現金救助。但是種稻仔的區域減產2成，農民就當賠18000塊。另外，受到大雨霜斷的，還有土庫鎮當時間原廠鄉的番麥。因為拄咧開火時陣點落雨咧出去的是順的是變成你這樣。災害救助的部分呢，玉米從3萬6有提高到4萬1啊。雲林縣農業署表示，縣內種番麥面積是2800公頃，經過農改場人員的勘災，包含土庫當時原廠番麥明顯變較細粒，還有欠粒的情形，初步判定已經達到救助的標準。保證農業署函文農委會建議這3個鄉鎮的番麥廣告救助。
记者做报道。屏东三地门往德文村唯一的道路并31线，去年8月嘛，因为这个落大雨咧，一半的路拢放弃，到达工程经过7摆招标，拢是流标，无人去修理。工务局表示讲，因为工程困难，加上这个原物料拢起价，即一直流标，因来追加预算，赶紧发包。要往三地门德文村经过这条并31线，现场一半道路用绑仔围起来。因为自从去年8月大水后，现场一半的道路都落落去，甲原来路宽度差要1米，损害路有200公尺长，到今也未修好。只要有一个安全的小便道就好了，也就是说，就这样子的一个工程里面，也不需要那么大的工程啊。等了10个月，所以他们开始有讲说，我们只要有一条安全的一条道路就可以了，赶快做。不过一直到现在已经1年了。绑起的路也未修好，主要是这段期间工程流标7摆。工务处针对并31线7公里的路全面检讨，设备嘛到现场，甲部落居民说明，因为工程较困难，雨水贵又搁要高啊，加上原物料起价，因已经调整工法甲预算。刚好呢，就是遇到整个物价的一个波动，那遇到物价波动。就一直没有办法发包出去，那我们县府呢这边也一直在增加经费，那总共也增加了1000多万的经费，那目前还在办理相关的一个作为。当地议员烦恼，这条路若无修好，部落内有真侪工程，大型机具拢无法度出入，居民嘛需要安全转去的路。工务处希望7月道路工程会当顺利发包。记者邓亚文、罗伟做屏东报道。泰国第3年前予医疗用的大麻合法化，今仔搁再进一步把大麻对这毒品管制名单顶头移除。当地业者认为讲，这对观光旅游是真有帮助。不过也受民众批评讲，大部分的人对大麻是无够熟悉，认为也是危险。玻璃罐内底底5回10色的软糖仔，这毋是普通的糖仔。泰国大麻合法化，车到正式实施。伫曼谷这间大麻软糖仔的老店。甲店面重新翻过，准备要来迎接新的商机。Thai cannabis has a story. We have our old branding. We can kind of bring that back up, and it's just down to how do we control it in a way that children does not have access to it. 泰国虽然正式甲大麻为毒品管制名单内底移除，不过限制其中 THC 4克大麻酚，这种会互人有精神、卖条例的成分量都要伫0.2%以下。若是伫这个标准以上的，要算是毒品，就要列管，嘛禁止公开食毒。违反的人会判3个月徒刑，或者是2万5的泰铢。这个新的规定对部分的观光客来讲是有正大的吸引力。现在业者嘛希望会当提升疫情了后的观光。I'm sure it's really good and really enjoyable for whoever wants to do it, but it's definitely not something that would change my mind about whether to come or not. 不过，外国观光客并不是每一个人拢介意大麻，有部分的泰国人嘛认为讲，民众对大麻合法化也未准备好势。เราจะใช้ประโยชน์จากมันยังไงคิดว่าน่าจะต้องให้ความรู้ในการที่จะใช้หรือว่าข้อจำกัดในการใช้อะไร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ะเพื่อมันจะได้เป็นประโยชน์เพราะว่าถ้าเราใช้เกินอย่างที่เราเคยรู้มามันอาจจะมีโทษมากกว่าจะมีประโยชน์นะคะว่ามันเป็นเรื่องที่ดีครับเพราะว่ากัญชาสามารถใช้รักษาโรคได้แต่ว่าก็ควรเอาไปใช้ในทางที่ถูกต้องในการรักษามากกว่าการที่เอาไปเสพหรือว่าแบบมั่วสุมอะไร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รับ大麻会当减少疼的感觉，也有互人有精神的效果。英国伫泰国都甲用来做医疗用途，也有做实在传统。即马泰国正做亚洲头一个甲大麻合法化的国家，是好是歹也要观察。不过台湾目前也是甲大麻来做是二级毒品，持有或者是种植拢是违法的行为。提醒民众千万唔通甲泰国的大麻产品载登来台湾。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50年前的6月初8，美联社摄影记者黄光伟伫咧挖掘现场，翕到一个查某囡仔严重烧烫伤，伫咧路里行。落来，落尾这张相片是得到普利兹奖。这位记者伫迄当时甲伊的摄影机片咧送囡仔去到病院，咱来看这段感动人故事。
伫美国纽约的美联社总部已经退休的联名记者黄光辉，甲这张相片中的小鱼蛋查某囡仔潘氏金福再出团圆。1972年6月7日，迄当时9岁，来自越南西贡的潘氏金福，和小鱼蛋相着伤，有条衫规身躯拢无穿，伫街路痛苦的大声叫一直走。伫前线采访报道的美联社记者黄光辉翕到迄当时的情形。后来这张相片得到普利兹奖。Right now, I don't think it's 50 years ago. It just amazed me. I just think like just yesterday. 迄当时真侪记者已经拢走了啊，也毋过黄光辉选择留落来，这查某囡仔命运就安尼改变。 And when she passed, and I look her body, I know she be die a moment. That's why I put all my camera gear on the highway. I want to help her right away. I don't want to take her more picture. 潘氏金福迄当时规身躯超过65拍烧着伤，黄光辉紧急开车送伊到病院，佮提出记者证，请医师急救。 And the picture share her life. I thank you her so much. I have to thank you. Yeah. Then we are friendship forever, right? That's After why I call him Uncle Ut. Yeah, we talk on the phone all the time. We travel together. Not only taking picture, brush me to the nearest hospital. He saved my life. I owe you. I'm so thankful. 潘氏金福经过10外摆的手术，佮捡回一命。也毋过脚趾片的伤痕是真歹消毒。大汉结婚了后，向加拿大申请庇护核准，最后靠着镭射治疗，互伤痕变得光骨，也靠圣经力量经过来。I thought, oh my goodness, I got burned like that. I would be ugly girl. And I thank God for that moment. 黄光辉做领业记者是受到伫美联社担任领业记者阿兄的影响。阿兄伫决战期间身亡，小鱼蛋查某囡仔成做决战上有名的代表之一。黄光辉希望这条相片会当带予世间人及时出手斗相共的勇气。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现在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吉人到新竹对24度到30度，苗栗到云林对24度到31度，嘉义到屏东对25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4度到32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1度到30度，结果未来3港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